60年前，柳公诞生于东方。60年后，柳公荣冠全球，35万台的装载机销售问鼎世界第一。站在新的起点，柳公将一如既往为全球客户提供卓越的产品和服务。60年来，柳公引领并创造了中国装载机行业多项第一，推动了国内装载机产业从小到大，从中国到全球的加速发展，是引领中国装备制造业由中国制造到中国创造的标杆性企业。太平洋建设与柳工合作已经20余年，超过600台的柳工设备随着太平洋建设的项目已经遍布全球。合作共赢是两家企业共同坚守的价值观。值此35万台柳工装载机问鼎全球之际，祝福柳工行稳致远，再创辉煌。60年来，柳工为中国及全球基础设施建设提供了众多创新性产品，是民族品牌走向全球的践行者和引领者，是中国制造的骄傲。过去我们与柳工携手创造了全球第一个35万台装载机的销售记录，未来我们继续承载使命，为全球用户提供更多更好的极致的产品与服务，共创下一个辉煌。